警察叔叔，警察叔叔，我的自行车丢了，快帮我找到我的自行车吧！医生，医生，我猪妈妈肚子疼，快帮我看看我的肚子为什么这么疼吧！老师，老师，我佩奇有一道作业不会做，来帮我做做作业吧！哎呀，厨师，厨师，我乔治的肚子好饿呀，快来给我做点好吃的吧！天哪，小猪一家，你们都拼错了，这不是警察，这警察叔叔呀，是这一个，这才是警察叔叔呢！你也拼错了，猪妈妈拼的是对的，佩奇你拼错了，老师是这个，这个是老师。小乔治，你也整错了，这个才是医生呢。这下你们会拼了吧？